前拿出来对冰的雨，现在应该已经一星期买一次菜，再不能多买，多买了也只是放在冰箱等着发烂。一个人做晚餐，究竟是简单还是困难？多煮一份明天，我好带去上班啊！扫地拖地洗衣，样样自己来，家事对我来说已经不算什么麻烦。我的厨艺一天比一天精湛，哪天也请你来吃晚餐。打电话回家，妈妈说有空要记得回来，说我又不是没有人爱的小孩。你知道我只是不想被别人爱，我能做的就是让自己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害怕对谁感到依赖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。一星期买一次菜，再不能多买，多买了也只是放在冰箱等着发烂。一个人做晚餐，究竟是简单还是困难？多煮一份明天，我好带去上班啊！扫地拖地洗衣，样样自己来，家事对我来说已经不算什么麻烦。我的厨艺一天比一天精湛，哪天也请你来吃晚餐。打电话回家，妈妈说有空要记得回来，说我又不是没有人爱的小孩。你知道我只是不想被别人爱，我能做的就是让自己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害怕对谁感到依赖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勇敢，越来越害怕对谁感到依到了这个时候，我已经不想再玩。下雨了。